我的车算很好拆的，因为没有用的东西，我都是没有放回去的。这个油线也要换的哦，它里面的那个钢丝都断了。它现在这个设计的比较好一点啊，因为现在设计都是双油线，以前是只有单支油线在拉。那只有单油线在拉的情况下，如果我们有改这个快速油门座的话，这油线是很容易断的。我之前大概每半年就会断一条油线。那为什么要换这个快油的原因，是因为它的这个圆径啊，它的直径比较大，所以等于说你转一样的幅度，那其实它油线拉的距离是比较多的，因为它的外径比较比它的外径更长了，所以省力油这个叫做快速油门座，或者是有人叫省力油门座。它省力并不是说去节省你那个力，因为其实你这样子在拉，你施的力是会比较大的。那为什么要叫省力呢？因为你不用转那么多，因为一般你可能也要转到1/2，但是你换了这个快速油门座之后，你可能只要转大概1/3，它就到底了。那为什么要换这个快速油门座嘞？那我们在骑车卡虎的时候，其实我们左卡还好，右卡的话，因为你右卡你扔出去，你是会呈现这个姿势的。那这时候其实你右手能动的幅度是非常小的。如果你没有换快油的话，你会变成说你油门吹不下去，你油门会吹不下去。所以为什么要换快速油门座的原因是在这边。所以为什么我一直讲说科学改车因为改车本身就是一个科学的嘛。从它整个引擎的形成、静压爆排，对不对？进气压缩、爆炸排气，这一系列都是一个你如何去供油，然后经过你的那个节流法，经过你的油水去雾化那个油气，然后喷到你的燃烧室，然后我就在点火，这一系列都是一个科学的一个表现。我之前真的听过有一些很瞎的好像很瞎的，就是他可能玩车也玩了10年有，但是他却会去相信说，就是一个小盒子。单单一个小盒子，然后正负极接在你的电瓶上面，你这样子你的车就会比较省油，然后马力会提升。这种东西就是那原理是什么？他讲不出来就包含到汽车说什么有个东西啊，你插在你的点烟器上面你这样就可以去省油，这样就可以去增加你的匹数。我跟你讲，这个基本我是觉得这不可能啊，讲原理讲不出来。如果单单一个东西接在那边，你就可以比较省油，马力就比较强的话。去改1阶、改2阶，这个都白痴哦，没有意思啊！你讲不出那个原理，那个就是我讲真的就是专门在考验智商的啦。你说你这个东西是有经过 ECU 的这个机的话，我觉得那可能还有一点可信度。你说单单只是接在电瓶上面，然后这样子就可以更省油，更马力更强。那像这种拆下来比较精密的东西，因为这个东西我们不会去用到的。我习惯是我会去先把它包起来收起来。它这种东西是真的就是算比较精密的，有时候它就是真的会莫名其妙给你坏掉。就像以前我们在拆那个化油器，不是现在这种喷射的是那种以前那种化油的。那个化油器真的没事不要去拆，那没事都没事，一拆靠北那个就会坏一些奇奇怪怪的东西。最常坏的就是那个雨伞，化油器里面有一个雨伞，它是靠一个虹吸的现象，然后去增加去调整它的那个进气的一个流量。那个雨伞只要一破掉，它那个油针它就吸不起来，一吸不起来，你的车就是会吹不动。而且我们早期那个时候，那个雨伞还没办法单买，每次坏掉就是要找沙漏的，或者是你就是要换新的了。直到后期那个雨伞才买得到。那它这个气管就乱丢，然后到时候你可以给它清一清洗一洗。这个你用很强的清洁剂也无所谓，你只要把它这个像这个球钉拆掉就好了。然后如果我们要下引擎啊。就是要把里面所有看得到的线路全部把它封掉。然后现在这些电线全部都封掉了。然后油管我的油管也爆了，所以油管到时候也要换。等于说现在都完全没有线，然后键盘的插头只要拔掉。等于说已经完全没有引擎的本体，你现在就可以看，已经完全没有任何的线束是跟前面有连接在一起的，包含到那个刹车线要记得放。螺母头跟引擎吊架这一支拿掉，整个引擎就下来了。所以现在就是把它整个拆开，能洗都把它洗干净。然后
因为我们主气缸会打那个 parking 嘛，就类似这种，就全部都要把它除干净，然后到时候再换新的上去。好，东西都拆开哦。驱轴培林换新的，然后我这一次拆的目的，我就是要把凸轮换掉，然后湿式气门也换新的，然后因为气缸去年才换的，然后气缸拆开来看也没什么问题，但是活塞要换，然后但是活塞没有那个尺寸，所以我是送去唐钢店用，所以唐钢店会叫一颗新的活塞，然后再把它车到我能用的尺寸。然后现在再来看一下，还没洗之前哦。OK， 都洗好了。现在就是要把这个旧的，就是因为主气缸都会打这个旧的都要把它除干净。你这样新的打上去，它才会密合。所以为什么改气缸就是有的可能3、5千块就有的，可是有的可能你单套5、9，可是却要8、9千，甚至将近1万。因为你那种最便宜，你那种可能3、4千块的那种单套啊，基本上它可能就是它缸头拆掉之后，它就是真的单纯就是把一颗5/9钢给你套上去，就这样。它是不会去拆这个驱轴箱的，因为它也不会去动到驱轴，所以这个东西它是不会动的哦。它就是这样，然后气缸拿起来，然后帮你换了一个新的5/9上去哦，然后缸头也没有帮你送去重弄。有的为什么会比较贵？因为它会帮你缸头送回去那个唐钢厂那边，因为基本上啊，我有拆，我是都会送啊。去给他们看说，胶啊需不需要换，然后那个缸头的气密怎么样？那个他们除胶可能就是很简单的这样子，有磨过就好了。OK， 那这样我们整个举头箱就都已经处理好了。之前旧的那个密封胶、垫片胶都有把它清除掉了。好，东西都全部拿回来了，然后包含到要换掉的一些耗材，然后这些东西都是要换掉的。
然后如果你在发车的时候有一种很恐怖的声音，就是因为通常你在按它应该是很这种轻微的这种声音，但你在发它，如果它会发出就是康康康康这种声音，那就代表说你的启动盘100%是你的启动盘坏掉了哦。但它这是间歇性的，不是说每次发都会，就是有时候会，就像这样，它里面的这个珠子已经掉出来了，然后因为它这里面是有弹簧的，它这原本就可以分离了，它这原本就可以抽出来，它如果是好的话，我们这个通常会给它上一点油，它这是可以分离的，但是其中一只里面的这个弹簧已经断掉了，有没有？这边还有那个它的尸体，所以启动盘也要换。好的，它就是这样，然后它这个都是很滑顺的。